肯定的。我给你带了耳塞，我也有，因为我睡觉可能打呼噜。我也打。真的吗？嗯，很小，很小。我听着很小。你知道上一次小白举纲，我们一起录节目啊，跟我住。他说：“哎，我说小白，我说我打呼噜。”然后小白说：“没关系，我也打呼噜啊，谁怕谁。”第二天早上起来，他说我败了。所以我当时都想，如果一个人住一个帐篷的话，我把我的帐篷搬得离你们远一点，这么小，让噪音小一点。真的吗？对。你觉得他厉害吧？他肯定很厉害。我们等一下，我们继续。啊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吧，好事成双。你也再来一个。我吃俩了，姐，不行太酸了，倒牙。我们去了啊，去吧，加油！这是，哇，好香啊！这是我们学习的地方吗？哦，不是，我没有钱。送你一个徽章，然后你可以换一换，要不要？你送给我徽章，然后我再拿你的徽章跟你换你的画。这个徽章已经换了很多东西了。哇，就是在这里可以以物换物，可以吗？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就是波斯菊，一种小野花啊。我觉得你想要那个吗？嗯，好，我给你包好不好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你。那我走了，拜拜。远离一些电子产品，我们真正的去接触大自然的时候吧，挺有趣的。好像平时没有什么时间这样的去享受。你们是教我们做饭的吗？哦，对。哦，非常美食的一个摊位。谢谢，稍等啊，我去把姐姐们叫过来。姐姐们，我们去那边吧，凯丽姐。在哪？那在那。走。你好，我们来了。我们就是来这里学习的，对吧？是的。嗯。带你们看一下露营的一些好玩的部分。妹妹试试吧。不是，要不要做一个那个？我们一起来。可以啊。我们做一点那种就是，不太热量不是很高，然后大家都能吃，也很好看。可以。抓个头。我用这个行不行？可以啊。哦，但是这个会漏水。我也想做一个啊！我要做那个棉花糖。棉花糖哎，你想不想吃？想。哦，对不起。